我们今天上班开这台金个因为现在里程877，我们准备要去做1000公里的保养，然后下礼拜3我们要去台中 Progi 做避震的更换。这一路上这个音响真的太好了，再加上这个隔音，我现在在五羊高架上面，非常的舒服。好，然后我现在准备过林口的下坡。今天这边要教大家一件事情，就是它的那个口哨音。我们怎么去判断呢？你看哦，我现在都有口哨音，对不对？可是我一跟在大车后面，口哨音消失。我一切出来，咻咻狗，这代表什么？这照我之前的经验，就是代表它的这个声音口哨音是来自于车头的正前方。因为我们车前面如果有那种游览车、大货车来帮你挡风，你如果有骑过单车，你就知道前面有没有人挡风差很多。所以你前面有一台车，你实际上你就没有正式的用100公里在撞风，你实际上的撞风公里数大概剩下50、60、70，那它那个声音就没有出来。可是当你是破风的那台车，你是第一台车前面没有车的时候，你就是首当其冲，你开100就是面对100公里的风所以说这个是一个很基本的判断方式。比较老经验的会贴胶带，你先猜测你哪一个缝有声音，然后你用胶带把那条缝贴起来，再开去路上去试试看。我们要测试这种前方没有车的状况，可能就是要晚上测试。像我们的话，我们可能会去中立休息站贴个胶带，然后开去那个内坜下去上来再一圈然后如果不行，我们再下交流道再贴一个胶带，换地方，看哪边贴起来开起来没声音，就是那边有问题，然后我们再针对那个地方去做一些盖板啊，或者说饰板的一些优化，因为你总不可能贴胶带嘛。那时候我们就等晚上来做这件事情。好，我们又来到这个中立的顺义汽车那我刚刚叫了 Uber 留车准备回去上班我们就是上班来的路上，顺便来做个保养，不在现场等了，我现在怕到了不敢在现场等现在是12点10分中午时间人家也在吃饭，所以说你现场等也等很久。那我们现在就是直接做 Uber 直接回公司上班，然后今天等一下会去沙漏厂弄一些东西顺便看一下有没有金个的那个第3排分享给大家。我们待会见。好，那我们今天开Wish开Wish出门看这Wish整理的漂漂亮亮的，然后我们去新工，我去沙漏厂都会带一个提袋东西都是内容物都不变，一个电钻，然后其他一些零零散散要拆的东西，然后最重要还有手套。那我们现在就去新工沙漏厂去沙漏杀一些，看是金格也好，然后还有我们 Solio 还有一些东西要杀，我们就再带大家去沙漏厂逛一逛。好，今天车子非常多这一袋其实很重如果说等一下有杀到东西会更重，所以今天可能不能载太重的东西。我们已经很久没有停到这边来了，我们以前都是停进去的里面停车场全满，外面这边也停得满。你看这台还进不去新工汽车回收厂。好，我们先来看看 Solio 马3，这边有这边刚好有一台落地的金格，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块还算完整洗一洗还可以用，我们可以带回去然后下面就是这样地毯掀开就一切明朗了14号螺丝，你上网如果去买第3排座椅，记得你一定要有这个，除非你车上有金格旧款的金格一定都有预留孔，这边2个预留孔，这边2个预留孔，这边还有2个预留孔。它这个虽然说拜拜洗一洗漆一漆还可以用因为我们那个已经碎掉了。好，金格的部分我们差不多 OK 了。好，我们今天探险结束，主要就是拆了这个金格后面一个饰盖，然后后面3个那个零件脚座啦，金格第3排的脚座。然后这样的话，刚刚老板娘算我100块而已100块你们参考啦不是他们不是每次都一样价钱这种东西就跟自助餐一样。那我也算是常客有没有比较便宜我也不知道，所以
参考就好，参考就好，好不好？不要伤和气。好，这是我们之前有去沙漏厂买的第3排椅子哦，我有2套。这个我们来看一下，我这台车来的时候，因为是二手车嘛，所以我不知道它到底原本有没有附这些东西。但是我这台是没有的，它只有一个预留孔，然后要自己去沙漏厂杀这个底座哦，这有3个。装上去以后哦，这台车很麻烦，这台车还要去裁这个洞，因为它有这个垫子。我来看一下，哦，那我下面已经有做隔音嘛，哈，我只有贴一个隔音质证，因为刚好都掀起来就直接贴了。然后现在这样子质证隔音会好一点，减少一些空间音。那等一下我们就是把第3排椅子好放到这个沟槽里面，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好，前面2个角它是一个半圆形哦，这边是一个平面。好，插进去，然后第3个角勾住，我们直接来做操作。这还蛮轻的啦，所以说一个人是还蛮好操作的，不会像有些车它的椅子特别重，因为这个也没有电动嘛，它就是折叠而已。好，我们搬上来以后就是刚刚那2个对地上的2个凹槽。好，这样就对到了，然后顺势往下 ，OK， 这样就好了，然后立起来，好，还蛮稳的啦。那这就是我们的第3排座椅，然后安装第3排座椅并不违法，只有当你坐满7个人，才也没有违法，只是违规而已，交通违规而已，超载。我们从另外一侧看，装上去的感觉大概就是这样。算正7人座吗？勉强算，一定比 Wish 大。然后如果搭配第2排椅子有前后挪移是最好。如果没有的话，我180坐进去，膝盖会有点顶到。那如果170公分左右的成年男性或女性在后座都是 OK 的。好，先这样。好，我们刚离开30的中立厂。这一次是1000公里保养我们实际也没有跑到1000啊，现在里程数是908，然后本次保养金额2791，主要是包含4瓶机油2090，然后机油滤芯219，然后垫片螺丝24块，这些是正常的范围，然后还有一个是汽油添加剂339，雨刷精浓缩锭105。这2个是一般人会去3单啊，俗称3单，就是没有什么必要的东西啊，因为你新车加添加剂，其实何必呢，对不对？那我个人没有删，我会把它当做是一个，反正他们服务如果好，你可以接受，你就当做是给小费嘛，那直接给钱，俗气嘛，他们有个名目让你给小费，那你接受的话，你就不要删那如果你觉得他服务不好，你来就是不想给他赚，你就直接删我是觉得如果说你预算 OK， 你给人家多一点鼓励，我这个东西我是不会去删因为它加了有益无害啦，1000公里的保养2791，那我们下礼拜3就可以安心开到台中 Progi 还有一个它有一个那个免费洗车吸尘我就叫他先不要因为我们千万不要我们自己洗就好了洗车我们自己洗就好了，这个千万不要。他有先询问然后他也知道我是做洗车店的所以说他知道我们这种开洗车店的不会喜欢他们原厂的洗车服务所以他们知道。那这次我们1000公里保养做完，我们就可以很安心的准备下礼拜3开去台中 Progi 做避震器的升级咯。好，我们回到店里面然后有个东西忘记讲，就是他在电话中就有告知你这些项目就是给你3单的机会啦。那我们是内3嘛那再来就是它有一个推销，就是说一瓶机油550你如果一次买12瓶好像是变500块还是多少一次买24瓶会变多少？那我会觉得我如果要省钱，我就自备机油了啦所以说应该是不必要啦，我们就每次多少钱就付多少那稍微贵一点没关系，我们当利息就跟那个分期付款的概念一样，我们钱拿在手上我们比较好运用，我们不用一次给人家那么多我自己的看法是这样如果觉得没差反正这就是个人的选择。还有一件事值得一提，我之前回原厂不管 Lexus、Toyota 它都会有信封，那30是直接这样子装那我是觉得 OK， 因为就是一切从简嘛
好，简单就好，便宜，2791。我们的员工有买了一台福特的，现在很流行那个叫什么 Volkswagen， 它也是刚好做1000公里的保养，它保养金额也是不三单，3200，略高一点点，可是人家也有信封啊，我们这个没有信封哦，没有要凑，我喜欢这样，简单就好。好，我们今天是1月21号，那我们等一下走堤顶下去，我们就靠镜头让你们体验一下哦，因为毕竟你们没有来现场，没办法体验这个避震器的感觉哦。目前是新车的避震器，我们来感受一下哦。这路重铺过了还不错哦，可是它那个伸缩缝的间隙依旧是落差会比较大。然后我们过伸缩缝的时候，你们可以看一下我身体的一些晃动哦，因为这个也不用演啊，这个你们看就知道了。整个余震会比较柔和，可是次数会比较多。有没有？那个一过伸缩缝就是一直点头，那不至于左右拉啦，肩膀很少有这种感觉，有些坑会有。这个还是属于金格底盘的特性，因为它底盘特性跟一般的休旅车还是不一样。我们在新车的时候有选那个引擎式拉杆，但其实有装跟没装，我觉得差不多，因为它的避震器上塔在比较靠中间、比较低的位置，可是它引擎式拉杆拉的地方不是避震器上塔那个地方，所以说我觉得抑震的效果有限。那今天的话就是说，车速比较慢啊，现在时速大概就60，早上10点多，这个车比较多。那这个环东你如果开稍微快一点不要多快，你就80，就它的速限80，就可以感受到车体的这个对车体的表现是蛮严苛的啦。避震器啦，对避震器的表现是蛮严苛的。有这边有稍微加速一下。高低差又过弯，这是最后一次机会开着金格原厂的避震器，所以说今天特别绕来这边体验一下环东的这个路感。那我们之后也会拍一些。比方说我们的那个 Wish 是装一个叫壁虎的避震器，然后我的 Lexus ES 是装一个 S 牌的避震器，然后我们旧的金格跟新的金格都是装 Progi， 之后 Lexus 也会装 Progi， 所以说我们都利用环中东路不是啊，利用环东大道来体验一下。这个路感，好，那我们就做个记录咯。还是你要在这等，我马上帮你装。也可以啊。好，那你等我。你不用吃饭了？我装好再吃就好了。刚到台中 Progi， 那今天应该是速战速决所以说昨天晚上没有来。今天就是换筒身，他说1个小时大概就好了。刚刚本来想说要留车，然后他现场借货车给我们。本来想说要去台中市区一趟，但是现在他说如果我现场等，他直接马上帮我弄，所以1个小时内应该就好。刚好活动，我本来说我要买的，我这还要帮我老婆买一件真的？对，这个是刚好活动有送一件，对。新旧金格底盘应该没有差很多基本上一模一样，基本上一样啊那所以设定上应该差不多吧？稍微不太一样稍微不太一样所以我旧的金格调10。这个大概要同样感觉也是大概10嘛，还是要加减？侧倾如果要改善的话，可能要调到20处这样。要调到20对，因为你上次有改弹簧啊。对，我上次有改弹簧今天真的会很快有多快呢？连轮子都没有要拆。今天这个有要定位吗？不用啊，这个不用都不会。那超快的有出来讲说是什么组装油什么的。组装油液化。对啊。就这个这个我这台也有就这个地方，这个是后曲轴油封俗称塞桃。然后后曲轴油封如果漏它不是漏变速箱油变速箱油是粉红色的嘛，
后曲轴油封漏的话是漏机油哦，所以说看一下颜色。啊，谢谢，正好给你借卫生纸。不多啦，哦，就一小滴哦，所以说我个人觉得还好哦，我个人比较倾向原厂的说法。这你觉得是漏油吗？个人感觉不用负责任。我最近做的每一台几乎都有嘛，哈。对啊，到底是不是给原厂鉴定好了？哦，这你就是保留态度嘛，哈。当然啦。我一开始是保留态度啦，可是我刚刚看的话，我自己觉得原厂的说法可信度还蛮高的。目前这样看，我看过的塞头漏油，通常那个颜色不太一样哦，就给大家做参考。反正这个到时候就是反正那个时间会认证一切。新车都有保固啊，就是真的有遇到的话，就是原厂应该是会。对啊，而且那个地方是会低的啊，它下面没有护板啊。对啊，就是有的车友会觉得新车要拆，可能心情会比较不好啦。对，可是我觉得那个量对不太像漏了。对，如果漏的话，它会一直持续的低下，而且它 parking 那一圈会就是周围都会湿在那边。哎，对。所以原厂说那个是机械油的一些，就是擦掉再看看啦。对，擦掉再看看啊。我这个1000出头公里而已，也没有到很准啊。只是说我目前这样子来看的话，我会比较相信原厂的说法哦，就是纯粹是机械油，然后流到下面，量也不多，对啊。所以这部分就是边走边看哈，时间会证明一切。等你开了2万3万。哦，你再去检查那个油量，我是觉得目前看起来不太像是我们常常看到的那个 parking 漏油哦，因为我们看塞桃漏油这种东西看很多啦，我们自己的车也有哦，我们的 X-Trail、我们的 Matrix， 我们很多车老车20年了，它那个后曲轴油封漏油是很常见的事情，我们真的看很多，这个看起来不像，有时候你看社团啊什么，大家讨论好像议论纷纷。哦，那可能有些人是很少买新车嘛，像我也是啊，我40岁才买第一台新车，所以你难免会有一些爱车心切啦，或者说有一些比较冲动性的发言。哦，那我自己平心而论，我看起来是还好，哦，跟大家分享。哦，这个是 inside 哈，4个轮子就只有那一个啦，那个装错边了哦，应该要 outside 在外面，到时候要回去那个轮胎行啊，请他重新弄一下，哦，出个小包。我自己也没有太在意啊，因为这个对安全来说没有太大影响。找时间我们再去把它换回来吧。好，现在刚换好避震器，我们倒车要准备出去绕一圈。今天也是百忙之中来安装，所以他们也还没吃饭。好，现在下午2点了，他们还没吃饭。现在去附近绕一下看看感受。哦，其实主要的感受还会在高速回程的时候体现啊。但是现在就是稍微测一下，那如果觉得有明显不对的地方，我们直接现场做调整。那我们之前讲嘛，我们之前那台底盘改10万的金戈只调到10，好，1到30段，1是最软，30是最硬，我们只调到10。那这一次呢是调到22啊，因为他说我其他地方没有改，所以阻尼要稍微拉强一点，接近原厂的感觉。好，因为改避震器这种东西最怕改到跳车。那如果说你弹簧没动，基本上你跳车的几率就比较低。目前看起来左右是晃动还是蛮接近原厂的，哦，没有特别的说很有支撑力，好，目前没有。那现在是等一下准备过坑，过坑再感受一下。目前开起来是舒服的，哦，就是原厂开起来也舒服啦，哈，只是原厂开起来余震过多，会到第4波、第5波。如果你是第一次坐到这台车上面，你会觉得这是原厂，哦，我个人觉得它现在改起来跟原厂差异不大。那就是说，它在这个余震的部分，应该会把4、5波浓缩成3波。目前就是顺顺的哈，过坑水沟盖。哦，有，单边过坑就感觉出来了。哦，单边过坑它那个回复的速度就没有之前的余波荡漾。哦，单边过坑，单边过坑。好，那我们明天可以去环东大道，再同样测试一下，给大家看一下画面上的感受。这边有连续坑洞哦，哦，左右扭，哦，左右坑洞不一样，高低，左右扭，哦，但是抑制的都很好，挺好的。
就是感觉很像原厂的，就原厂的那种也没有到硬，然后因为弹簧没动嘛，因为它的原厂太软，它有到第4波、第5波，好啊，它刚刚那个就是有拉回大概3波左右，对吧？我自己感觉是这样啊，那应该就不用再调了啦。我回去如果觉得有太软太硬，我自己再稍微调一下就好。对啊，之前那台比较偏性能化一点，比较有操控，对，比较有操控。三脚架有。对啊，这个就是这样也好，说它是舒适性，因为这个我不是我要开，我给家人开啊，所以说如果是原本那一套会有一点太欧系车，像福斯原厂出来可能就长那种设定，它还是没有跳脱说很不舒服的跳车，可是就是坚挺，然后原厂的硬啊，应该原厂的硬啊，可是它这种就是还是在原厂的软里面，对吧？现在今天换起来感觉是这样，那我是觉得够，就是说连我家里的人开都觉得说怎么一直在摇，就是那个余波荡漾一直没有停。那我们来处理，就是要把余波荡漾弄掉。那你不要改到太过头，哦。然后我想说到时候可能防倾杆，可能下一个你觉得要弄什么？如果要侧倾的话，防倾杆。防倾杆嘛，前后先换看看。对，要操控就是三脚架。三脚架后扭腿。对。哦，那就第2阶段就是防倾杆，第3阶段再去弄其他的一些关节件。对。哦，好。啊，大概有共识啊，我们大概共识是这样。好，那今天就先这样。我们回去路上高速的时候，我们再花比较长的时间体验一下那个整个路感。其实整天的行程都蛮快的啊，我们感受一下这个我们巷子里面的天堂路。还不错，然后我们等一下再把车体摇一下给大家看。看一下我们这个车体的晃动会不会像我们之前拍的影片有这么明显的晃动？哦，有差哦。哦，晃没那么久了，2拍半啊。对啊。你看，我先把它晃起来。1、2、2拍啊。1、2，剩一点点这样，差很多了。快10%多，来啊，很快就停啊。而且开起来没有感觉，不是开起来没有感觉有感。对，就是因为差不多啊，它调性差不多啊，不会说变得很坚挺那样子，你也开不出来特别有支撑性，只是说它的过坑那个余震拿掉而已。可是其实它过坑路感跟原厂还是差不多，一定还是软掉的，可是这个给家人开是这样最好，因为调性没改。如果说要上来讲话，这样算是舒服啊。对啊，就舒服啊，它几乎是原厂的啊，等于是 KYB 蓝筒那种感觉啊。就是1、2停，1、2停，大概就这样子。好，我们从台中回来，避震器弄完，现在要处理这个。好，我再拆一次给大家看，上面这个扣子卸下来。好，你如果连这个扣子都不会拆，你就不要 DIY 了，好不好？答应我。那拆下来以后，这个怎么拔？它是卡榫，好，两边各2个，这样插进去，所以你只要用力往外拔，好，不要怕用力。哦，不止2个啦，1、2、3、4、5、6、7、8、9、10、11个卡扣。然后有人问那个中网怎么拆嘛？它4根就在这边哦，你要想办法去掰它，把它弄下来。好，像我们是已经喷漆喷好了哈，哦，就可以整个车头黑化。个人觉得还蛮好看的啦哈。那这个你们自己去评论。美观的部分我觉得还可以，就是说反正就黑黑的嘛，然后外面没有贴胶带，我们就封在里面。但是呢，这个如果下雨天有没有？你看这个，我们才开一趟台中回来，这个胶带就已经脱胶了，有没有？哦，所以说我们这个可能要重新再施工一下哦。我们看有没有比较好的方式来帮它把这边做好一点的。这个这样很容易就掉，对不对？如果下雨天湿掉了，这个掉下来很可能就会卡在里面。哦，卡在散热片的话，没有太大的危险性啊，只是说会有一些不好的影响总是有。好，所以说我们这个暂时的我们就先拿掉。然后我上虾皮买了这个
塑料的挡板，等一下稍微裁一下。终于弄好了，然后这几天下来，把它重新拔掉，又拿胶带，就是拿这种胶带，一直开一直贴，一直开一直贴，测这个缝测那个缝，看哪边可以盖的，我尽量就去试试看。那最后试出一个方法是只遮最上面那一条，跟我们一开始差不多。我拿正面给大家看好了，它总共有5个缝嘛，下面3个，上面2个。那我们最开始是把上面2个遮起来嘛，那声音就没有了。好，那现在发现说，其实只要遮最上面这一条就可以了。好，这一条可以留，所以这一条你就多一个进风的这个作用。那只遮这小小一条，应该没有人有意见了吧？差一点点而已。然后背面的话，我们就是去虾皮买这个挡板，塑料挡板，那你就自己裁嘛。那我是直接打洞了哈，然后在缝隙的地方我打一些实力控。怕狗啊，那我是觉得土炮无所谓啦，丑在里面，它不要像我们一开始用那种胶带粘的因为胶带粘的，它如果下雨天湿气重、日晒雨淋，长时间变化以后，它会脱落，脱落可能就会粘在你的水箱上面，那散热就会不好。那这样子的话是丑归丑，可是它不会脱落，我个人觉得这样比较安全。然后正面的话就比较好看，它里面就是这样子一个塑料挡板。当然啦，你边边这边会有打洞，我是用束带啦。那你们如果自己有更好的方法，就用更好的方法。蹲下来看，看得到反正就黑麻麻的一片，倒是无所谓。那这个就是放着等它干，晚上就可以装回去啦。好，现在是换完避震器的隔2-3天了哈，那找时间来测一下同一个路段环东大道。那这个我之前有讲嘛，换完其实感受没有差太多它的调性基本上是一样的就是说你的家人是绝对不会发现的。那除了说它在这个我们等一下过一些伸缩缝它的一个回馈，你仔细去体验会有差异。可是如果说你是比较体感没那么明显的人就是说你对车子Altis Camry 你做不出来开不出来Altis BMW 你也做不出来开不出来，你可能就感受不出来，因为它的差距是比较细微。那它的差距最多的地方就是把后面那个第4波第5波的余震收起来了它整个震动就是2-3波而已那我们边讲话的过程，你可以边看看我们过这个伸缩缝，它的回弹会比较急剧一点，简洁一点。这边前半段是重新铺过的啦因为一般环东大道这种算是高架快速道路它严格上不是真的快速道路，真正的快速道路是那种红盾牌的比如说62、64这种才是快速道路。那顺便跟大家分享，你在快速道路超速等同于高速公路所以说你在这种有盾牌的62、64被拍到超速就是3000块起跳那环东这种地方超速1600而已，所以我们基本的常识要有。然后现在过坑就是可能甚至你画面看起来会稍微跳一点因为它吸收的它不会就是整个沉下去啦。那我们在原地摇车子大家应该也看过，它就是从4波5波回到2拍半这样子身体的晃动一定会有，因为这边路比较烂接下来是这个环东的后半段的我们已经过了这个中国新托这边弯路就比较多了，所以你会有边弯边过伸缩缝接的还蛮好的这个算是一个微调啦。我们那时候在 Pro 级也有讲嘛，就是第一波你如果要分段，第一波先换筒身第二波你如果要降车身，你再去改弹簧那不然的话，第二波一般的话我会加那个防倾杆防倾杆换出就是我们换黄色的那一个版本。那再来第3波才是去最后的加强你的后牛腿啊，什么优力胶衬套，最后你觉得不够，你需要一些操控性，你再去做这个一些三脚架跟优力胶的加强优力胶是属于最后一段比较操控性的那如果说你只是想要
稍微改良一下，它太过晃动的话，第一波跟第二波是避震器的筒身跟它的防倾杆。哦，这一段准备要经过这个，准备要往堤顶的啦。哦，所以这一段路没那么平哦，你看左右晃其实蛮大的。哦，可是我目前开起来是 OK 的，就是一般正常休旅车的感觉啊。那你看这个 Progi 老板这样讲，其实也是蛮公道的哦。第一阶段筒身嘛，哦，他们有卖，对不对？第二阶段是防倾杆，他们自己其实没有卖。哦，黄色那个防倾杆不是他们家的。哦，第三段 Progi 的这个优力胶衬套，他把他们家主力产品放在改装的这个阶段的第三段。哦，就是说不是叫你一开始就一定要用他们家东西，所以说他们的这个建议哦，我是觉得蛮公正、蛮公道的哦，不会说因为自己家产品，所以说才哦一定要你推荐你一定要买他们家东西哦，所以说他们对于底盘的研究我是觉得蛮透彻的，所以这个部分就厉害，他用他的底盘知识来征服你哦，让你相信他，你之后会不会多考虑他家品牌哦？我觉得我会，所以我对他的这个感觉是这样哦，我们分析下来的结果是这样，然后给大家参考。好，今天4年一度的229，我们有大来宾来。你要直接用的。这个，我帮你看引擎盖，这个通用的啦，这个是齐全的，这个很便宜啊。我们外出修车也会带。哎呀，因为这种是几乎不跳号啦，8、9、10、11、12、13、14、15、16的。那一般外面很难买到13啊。你们是一定有啦。对。那一般 DIY 都会跳啊，比如说80、12、14啊。对啊。特别买这一箱就是它没有跳，哦，它就是疑难杂症就拿这个出来。这是可以介绍的吗？还是？可以啊。这个可以介绍啊。哈特瑞斯的。哦，因为就是算是小花费改善刹车的那个制动力嘛，还是怎么讲会比较好？它是因为抑制防火墙的那个变形，就是有点像引擎室拉杆那种感觉哈，加强它的那个刚性啊。对。看这个东西看很久了，本来是要去新竹装的啊，就刚好今天因缘际会。我也很荣幸啊。别这么说。对啊。我装完以后我再体验一下，因为上次刹车没有刹好就撞到特斯拉。哇，那不是？还好啊，没1万多块而已啊。它是连结电池座，还要再放到电池座下方。哦，没关系，我们就接着看。其实这台车拉杆好像没怎么用哦。拉杆，你的看法？我的看法是完全没有用，因为它的宝塔在这边啊。对啊，而且它宝塔很低耶，就大概你钻的那个位置而已啊。对，何况毕竟我们是分离式的车台啊。对啊。对啊，根本它只是撑住车壳。哦，我刚刚没惹，我还怕你说好用，我就不知道怎么接哦。还好你跟我一样，因为我买新车，它有一个选配，我选引擎式拉杆。可是我还发现不对啊，我换避震器的时候，它那个头在上面啊，头就大概在这边而已耶。没错。所以你拉杆装这边怎么可能会有用？就装好看的，反正原厂那个18000也没得花，就随便找地方让它用就对了。我还好你有来，不然我自己买回来也要摸一阵子。第一次一定会摸比较久哦。对，第一次可能是唯一就是调整上，然后会花点时间这样。因为这当初开发之后是用3D 扫描的，所以这东西都非常准。你像我自己就蛮怕在这种引擎室里面施工，因为像你这样子有没有？我其实有12的卡利，可是要找一下。可是卡利也不好用啊，因为它前后那个幅度角度太小了。咖喱有价位差很多的，有段数比较小的，是不是？有哦，但是工具的价钱贵，是不是？对。哦，难怪。还有厚薄，像这个的厚薄也有差。有差啊，因为那个很讲究啊。对。有些空间你没有那种超薄型，就是下不去。对啊，有些就是你这个幅度只能可能5度。对，它就只能5度而已，你就没办法。咖喱摇摆摇不过去啊！你摇一格都摇不过啊！对啊。我很怕在引擎室里面施工，所以我这种通常都是花钱给人家弄就好了。看到你的工具也是很可怕的。很多啊，就是我也是有经验的啊。每次 DIY 就是想说，哎，这个不够薄，要再买一个薄一点的。没错。那个太长了，要买那种短的。尤其是像前面那个涵养感知器有没有？哦，很多车很难拆，对不对？对，还有好几种不对应不同车系的专用套筒。对啊，所以那个我后来都放弃了，我说算了，给人家赚啊。如果要修欧洲车，你就要买欧洲车系的专用套筒。你做日本车就要买日本车的专用套筒，买不完。
所以它现在是固定哪个地方？等一下这边要填满是不是？对，这边要把电要顶住这一个东西哈。对，哦，OK 等一 OK。下我可以帮你踩刹车，让你看一下它的那个变形。哦，我应该先空踩一下给你看一下。哦，对。哦，有呢，有呢。我看这超过5 mini 呢，3到5 mm 呢，但是它不是总泵变形的，它只是防火墙。钣金变形对，钣金变形。然后我们只是多就很简单一个原理，多一个就像你讲的引擎式拉杆，够刚性够了。钢芯够，然后它折成一个那个箱体，哦，所以它的强度够。那像你这样推是推到刚好，就还是要把它往正里面推一点点，稍微要往内推一点，让稍微橡皮有点微微的变形。就是挤住就对了。对。好，现在踩就，再看再看一下，装完后踩踏的时候，有它还是会往前一点点，大概1 mm 而已，接住了，嘿，才动一点点而已，嘿，哦，那这样差很多。所以踩踏感觉也会比较坚硬一点，会很直接，啦哈。到时候你可以上路去试车一下。哦，好，应该先给他们试啊，因为这个等一下借他们。他这个3月2号，后天有车距，金格的车距。然后因为3月2号我们店里面有那个上次抽奖一台安卓机哦，人家从台中过来安装哦，所以我们就离不开。但是我们车子会过去哦，车子会借给他们去做使用。去做示范了，因为这个底盘我们全部都已经在 Progi 那边全部弄好。好，那我们今天先这样。这一个呢，就是我之前 X-Trail 上面的安卓机哦，很新呐哦，因为之前换过一次新的，膜都还没撕。那这次我们就是抽奖哦，上次我们这个普德上校的频道我们有分享，我们在我们的脸书有分享的朋友哦，就有机会参加抽奖。那我们上次直播开出来有抽奖，抽中的民众。这次就来装这个适合安卓机，包含前路、后倒车，等一下就直接装上去。然后这位车友是台中的，哦，台中上来，那恭喜他中奖。那我们等一下就是把他的这个中间的车美式小萤幕，好，换成我们的安卓机。这个就是原厂车美式的框，好，那我们等一下会换我们的专用框，就是安卓机专用的。好，拜拜。好，这就是我们金格的第4集，好，1个月1集，大致上就最后一集了，哦，该改的、该弄的大概都弄完了。之后如果还有一些小改装、哦小变动，我们会在一般频道里面的 Vlog 跟大家分享。那篇幅就不会像现在这么长。那最后一个旧换新补助的5万，哦，我们在2月5号递交资料。哦，你的银行账户这些资料全部都去投递，就是交给这个滨江所的中华30。哦，就是2月5号之前，我们就已经去报废，哦，去称重了啦。那去称重拿了大概15000、16000吧，我不太记得。再来加上这个旧换新补助退货物税，哦，5万，所以我们旧的 X-Trail 大概就是可以换到65000，哦，66000左右。再加上一些零件拆卖，哦，就大概抓7万。那为什么我当初会把这台车？哦，就是你的老车会想要卖7万，就是因为它还能开嘛，它还很好开，哦，直接干脆一点卖掉拿7万最好不过，哦，就不会像现在这样子。今天是3月29号，我们从2月5号申请到今天，那个货物税补助的5万才入我的户口，所以说将近2个月。虽然说中间有一个农历过年，哦，农历过年大概在2月10号前后嘛，它中间跨了一个农历过年，可是严格说起来还是有点久，就变成说它的感觉没有很漂亮哦，就是我们车子如果卖掉，7万现金就拿到手。可是如果你是旧换新，你要等这个5万块退回来，时间会花比较长。你如果刚好经济上又差这5万块，可能就比较辛苦。好，那这边就是也是分享给大家，2月5号递交资料，3月29号收到货物税的退税。这一集的分享大概就到这边，我是 Mike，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
Progi 台湾唯一优力胶衬套专业避震器，铜川版图，精致烤漆，专业钣金。OG 方向盘，唯一有温度的改装品。进化论车体质震隔音胶条。